你来那个家我嘛东大江嘞，喊得那个两个呀滚回家嘞。个乖那个乖来呀，个乖乖嘞，欢迎那个阿哥呀，你进来嘞。我们那个都是呀好歌谣嘞，打的那个山歌呀也应该嘞。我们那个对联啊，谈恋爱嘞，两个那个帅哥啊也跑来嘞。你来那个唱歌啊是可以嘞，前期莫要啊抢话台嘞。你们那个对联啊唱唱歌嘞，我在那个旁邊嘛奶波嘞。定江那個你們嘛打戀愛嘞，特定那個來玩嘛你想叫嘞。两个那个没来呀，四个哥嘞，四个那个阿哥呀都好波嘞。我们那个一起呀把歌唱嘞，三个那个越唱呀越快乐嘞。兩個那個沒來呀，四個哥嘞，這樣那個將來呀也是好嘞。有時那個四個啊，給你真嘞，最好那個來跟啊拉包過嘞。四個那個男來呀，兩個女嘞，大號那個三個呀比較低嘞，尤其那個三個呀長得好嘞，就得那個馬兵啊手多起嘞。四个两个那个没来呀，四个哥嘞，哥哥那个来整呀马pin婆嘞，又换那个马pin呀跟老二嘞，又怕那个老李呀可跳河嘞。講話那個冇有啊，跟得意嘞，那個同你啊比較低嘞，在你那個面前啊不放講嘞，馬拼那個早早啊是我的嘞，馬拼那個老妹啊長得靚嘞，唱歌那個敵人呀跟nàng nàng嘞，老李那個唱歌呀的玩抓嘞，我們那個唱歌呀的真爽嘞。马pin那个阿妹呀长得靓嘞，四个那个阿哥呀口水长嘞，有些那个马pin呀不嫁你嘞，留你那个四个呀可吊强嘞。馬拼那個阿娘啊長得靚嘞，拿開那個輪道啊你們玩嘞，不聽那個你問啊馬拼看嘞，他講那個跟我啊回家鄉嘞，問了那個老妹嘛一句話嘞，到底那個家我嘛是家大嘞。你來那個家我嘛東大江嘞，喊得那個兩個呀滾回家嘞。老二那个阿哥呀长得帅嘞，老李那个阿哥呀也有才嘞，两个那个阿哥呀都优秀嘞，不是那个跟谁呀两相爱嘞。要跟那個你就啊來跟我嘞，我比那個老二啊還要可嘞，有
是那个老妹呀，来跟我嘞，抱你那个起来呀，抱你